因为新冠疫情的关系，人的生活大大改变。尤其三级警戒，民众宅在家，居家医疗嘛成为一种伫厝接受照顾的医疗选择。尤其对长辈、行动不便的患者，选择居家医疗是哪来哪增加。居家医疗它是一个比较新形态的一种医疗选择。大部分以前的病人都是在医疗院所里面接受治疗，那居家医疗顾名思义，它就是在病人家里面接受治疗。那其实，在疫情爆发之后那越来越多人选择居家医疗。那一来是在家里面，他环境比较熟悉，他可以让家人去做一个陪伴。那在疫情之下，那因为它可以减少到医院的频率，因为到医院大家就会担心感染。2020年疫情开始之后那我们现在的照顾的病人人数跟当时相比那提升了超过4倍以上。那尤其是社区疫情爆发之后，那选择居家医疗的人数更是有增无减。居家医疗服务的量虽然是有加无减，不过伫个量的增加的时，嘛大大降低民众搁再入院的几率，显示民众也是有做好居家医疗。现在为了帮助行动不便的长者施打疫苗，院方嘛提供居家医疗到厝来注疫苗的服务。那社区疫情开始之后，大家知道施打疫苗就变成一件很重要的事情。那偏偏我们居家医疗的病人很多都不方便行动，他也没办法到各地的施打站去接受施打。于是呢，我们就为我们的居家医疗病人提供额外的服务。那在进行原来的居家医疗的服务之外呢，还帮他们去进行疫苗的施打。那同时兼顾他们接受疫苗施打的需求。基美综合医疗中心主任蔡港婷表示，面对未来全世界必须伫个疫情下来适应新的生活模式。注射疫苗是上好的保护。目前基美病院医护人员接受疫苗的覆盖率已经达到96%，不但会用保护家己，同时嘛是保护患者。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